Hello，大家好，我是江湖小虾米。春天来了，很多朋友开始咳嗽不止，而且呢，甚至会影响到晚上的睡眠，也不能总是吃药。那今天呢，在这里呢，有两个小窍门，大家可以去尝试一下。对大家的咳嗽呢，会有一定的缓解无论是慢性的还是急性的，相信呢都会有一定的帮助。首先，第一个方法呢，去找到我们手掌中间的有一个专门治咳嗽的穴位。那么这个穴位呢，在我们的食指、拇指中间的区域，大家可以先找到我们食指、拇指和我们手掌交界的位置，然后顺着它们两个手指的中间的连线，我们会找到连线的中间呢，会有一个凹陷的位置，大家可以去摸一下凹陷的位置，因为我们这下面有掌骨嘛。那么中间的这个位置呢，就是我们的止咳穴。用我们的这个食指呢，可以点按，然后可以去向下按揉，都可以。好，然后我们在这里呢，可以按揉个2、3分钟左右。两边手都有啊，我们做完了左边可以做右边，右边也是一样的，照这种方法去找到这个穴位。那么这是第一个方法啊，第二个方法呢，是我们去按我们的内关穴啊。内关穴这个穴位在之前呢，我们有跟大家讲解过，在这里呢再跟大家说一下啊。我们想找到这个手，让它握拳以后呢，它会出现中间呢，我们的这个在小臂的中间的位置区域它会出现一个凹陷的位置然后我们再用另外一只手食指和这个中指两个手指从腕横纹，然后比上去以后呢，找到这个中指下面这个位置，那么这个地方呢就是内关穴，可以用这个大拇指去按揉它也是按揉2到3分钟左右。然后我们反方向也是一样的，首先找到腕横纹，然后握拳握拳以后呢，我们会找到中间这个，你会看见中间有凹陷的位置，然后我们把这个食指和拇指放在这个腕横纹上面腕横纹和这个中间这个凹陷交界的位置就是我们的内关穴。按下去大家是会有感觉的你按到穴位上面的话，它会有酸胀或者酸痛的感觉那么就表明你是按对了。好了，以上就是今天为大家分享的所有的内容。如果你们喜欢我的视频，请你们帮我多多的点赞、收藏、转发给自己的亲人和朋友们。也希望大家多多的关注江湖小虾米。我们下期节目再见，拜拜。